两宗合作，柳韵走在前面负责带队，慢悠悠吃饱喝足的肯德基看到熟悉的人，立马飞了过来，扑腾了2下翅膀，紧接着找了个舒服的位置，趴在叶鞘怀里，开始睡得昏天黑地，竟然会飞了。叶鞘记得之前他还是个走地鸡，只会和自己玩秦王绕住走。穆仲熙凑过来，他应该找到不少晶石吧？吃了这么久，有什么变化没？按照打架打的时间来算，足足1天过去了。叶鞘打量片刻，中肯道：变胖了，之前真的像是鸡，现如今凤凰的特质也显了出来，飞起来的时候红色羽毛色泽艳丽，凤尾微垂，整体很漂亮，就是有些胖。周行云捏住肯德基，懒洋洋拎起来甩了甩，估测了下，等他醒了，境界应该会提升不少，妖兽和神兽应该差不多，兽类破境比人容易多了，睡一觉就能轻轻松松突破。修士却不仅需要抗雷劫，还有瓶颈期。长明宗凑在一起围观肯德基，碧水宗众人下意识看了2眼，凤凰。司妙言捕捉到那只小兽身上红色羽毛以及那漂亮的凤尾，几乎本能的往神兽上面猜，修真界神兽几乎是灭绝的程度。一旦发现，要上报武宗，最后由宗门和8大家一起开会商量去处。如果真是神兽，恐怕要掀起不少风波。开什么玩笑！明玄大声道：“这是鸡，鸡！只要他们一口咬定这是鸡，谁敢说他们长明宗私藏了个凤凰？”司妙言被他这炸毛的态度弄得一懵，哦了一声，饶是知道长明宗的不正常，但有时候还是会被他们一惊一乍的态度给吓一跳。那你们的鸡挺好看的。他讪讪，两宗简单休整了下，司妙言负责给他们发放丹药。叶鞘晃了晃入手的瓷瓶，里面丹药珠圆玉润，雪白又讨喜。他打开闻了闻，味道也散发着淡淡的清香，不愧是大宗门。他眼睛亮了，明玄也跟着打开闻了闻，忍不住用胳膊碰了碰叶鞘，学着点，看看人家的味道。穆仲熙认可点头，这才是正经丹修能炼出来的丹药吗？叶鞘那一坨，谁能想到他竟然是丹修？周行云没体验过叶鞘的杀伤力，也不知道他炼出来是什么样。见2个师弟都这么讲，他便误以为是叶鞘炼丹经常失败。他犹豫片刻，语调平静，试图用其他人的失败来安慰小师妹，于是便淡淡讲道：丹修炸炉很正常，3师兄也会炸炉。叶鞘抬眼，依稀记得薛瑜上次炸炉还是被他的螺蛳粉口味给熏的。周行云毫不犹豫抖薛瑜的黑料，是的，他以前刚来宗门的时候天天炸丹炉，那时候他的头发像是挖煤被煤给崩了。薛瑜天天炸炉，弄得每次宗里跟地震一样。叶鞘那他还真一次没炸过。叶鞘合理猜测正经的丹修炼丹用的丹炉肯定是和食堂大锅应该不一样，自己没炸或许是因为用锅在炼丹。他暗搓搓下定决心，等这次逆境结束，自己就去夜市买个丹炉试试。碧水宗分丹药还算大方，清心丹、回灵丹以及一些受伤后用于修复的丹药他们都发了。大宗门出手就是阔绰，4人组对视一眼，皆在对方眼里看到了人傻丹药多好宰的信息。火焰山这个地方和别的秘境不太一样，这里常年出没的妖兽都是成群结队出来的，智商很低，但修为却不低。柳韵也讲究任何的策略和方式，直接指挥着他们上去就是干。叶鞘期间欲言又止好几次，其实我们可以用点别的手段。在他看来，一群妖兽智商很低，稍微使点手段就能解决，而不是像柳韵指挥的那样，让他们去打一群智商很低的妖兽单挑，浪费时间还浪费精力。柳韵看了他一眼，认为叶鞘在挑衅自己，头也不抬的回了句：管好你自己，我心里有数。宗门大比不仅是宗门的荣誉，都只有10几岁的年纪，谁都想一举成名天下知。叶鞘短短几个月时间风头太盛了，连原本讨论度最高的叶清寒都被他给取而代之。柳韵很难不怀疑他是故意在表现自己。叶鞘轻轻啧了一声，行吧，他看出来了，武宗亲传有些脾气，多少都沾点反骨，不喜欢有人质疑他们的决定。穆仲熙跟在后面，双手交叠在后脑勺，有一搭没一搭道：但是就按照你这个效率，猴子进化成人，我们还在倒数徘徊着，急什么？柳韵看着逐渐开始对自己不满的亲传们，尝试安抚，这才第2天，我们有丹药，你们有实力，第1和第2迟早是我们的。明玄心说，但他们就是想蹭点丹药，而不是被拖累成倒数第4啊。要不是吃人嘴短，他都想当场结束掉这个合作了。长明宗那边发生了什么？倒不是不动，只是和之前几次秘境比起来，长明宗那边进度太慢了些，甚至隐约有垫底的趋势了。在第3天后，3宗排名追得很紧，月清宗第1，问剑宗第2，乘风宗第3，而被他们视为最大威胁的长明宗，竟然沦落到第4去了。一般来讲不应该出现这种情况。宋寒生较为敏锐地察觉到了什么，他沉吟片刻，解释道：我觉得云雀出局后，碧水宗很大可能会去抱叶鞘大腿。虽然这话很没出息，可事实估计8、9不离10。现在长明宗和之前被瞧不起的情况大有不同。司妙言如果聪明点，肯定是会找叶鞘联手。3宗碰面后，亲传们一个个精神状态都有些萎靡。宋寒生还好，之前他们和碧水宗有过合作，丹药拿来了不少，但再没有丹药续航，他们第4天可能就撑不住了。他们在玩什么？长明宗排到了第4名，处刑之咂舌，按理说有叶鞘在，不应该呀。宋寒生道：有一群丹修碍手碍脚，肯定对长明宗那边会造成影响，又要保护丹修，又要杀妖兽，第4倒也正常，但叶鞘也不像是会被人影响的吧。在祝幽印象里，叶鞘这人完全是一个人独领风骚的类型。秦淮和叶鞘有过接触，若有所思淡淡笑。他一个人当然不在乎什么，所谓大道至简，无欲则刚。叶鞘一个人能浪到飞起，但团队就不一样了，他总要顾全大局。秦淮猜测或许问题出在碧水宗那边，毕竟2宗之间合作都要有一个带队的人，都是亲传，目前或许处于谁都不服谁的阶段，指不定内部出了什么矛盾呢。一边要按照地图位置寻找妖兽，一边还要忍受秘境里的热度，关键让柳韵带队，他全程领着一群人瞎转，不考虑其他对付妖兽的方式，上去就是打架。叶鞘阐述道：我们这样下去，迟早会
会输，都第3天了，他还想赢呢，赢了后他的100万就到手了，他就从此能脱贫发财了。叶鞘问，实在不行让我来带队，你一个筑基。柳韵神色逐渐有些不耐，怎么敢来带队的？苗苗扯了扯他，三师兄，柳韵之前没和他们出过任务，自然也没见识过叶鞘是怎么以一己之力扭转局面的。苗苗提醒道，叶鞘很厉害的。几人聊天过程中，不知不觉中也逐渐靠近了目的地。滚烫的岩石附近匍匐着一群黑点，走近后众人才发现哪里是黑点，是一群密密麻麻的妖兽聚集在一起，场面能让密集恐惧症患者感到强烈的不适。不仅数目多，目测每一只都有手掌大小。火蚁活动在极热地带附近，喜欢成群结队出来。明玄神色微绷，暗自警惕起来了。他们对气味很敏感，靠味道识别人的位置。我们分散开战，别被他们围住。一只倒也很好，修为低，解决起来容易，但一群蚂蚁爬出来那就是灾难了。你怎么知道的？慕仲熙都有些懵。明玄嘲笑他，多看看藏书阁的书没坏处。关于秘境的了解，薛宇比他知道的多。之前下秘境前，薛宇在翻书做功课，他无意间记了下来。你扫藏书阁这么久，也没见你看过书啊。慕仲熙被说的有些不高兴，反击，藏书阁还被你们火烧了。明玄哼笑一声，整天下山翘课的人没资格说我。慕仲熙说的就跟上次组团关禁地没你的份样，两人互相伤害半天，一顿揭老底，场外的修士们看傻眼了。好家伙，好家伙，火烧藏书阁，被关禁地，打扫藏书阁，你们长明宗平时都这么鸡飞狗跳的吗？难怪这个宗门气氛这么好，这可是一起关禁地的同门情谊。落泪了道友们。司妙言看着逐渐围上来的火蚁，有些头皮发麻，听到长明宗的人还在打情骂俏，他忍不住了，下意识求助的看向叶鞘。那现在该怎么办？火蚁既然生长在极热地带，就说明他们是不怕火的，这么多妖兽该怎么对付？完全就是一场灾难。问你师弟去。周行云头也不抬，语气平淡，我们区区筑基，哪敢说话？柳韵的话他们都听得一清二楚，抓住机会当然是要好好嘲讽回来了。柳韵他抿了抿唇，为了挽回点面子，开口道，明玄和叶鞘先布阵，找芥子带有什么能干扰火蚁气味的丹药，剑修出去将他们解决掉。干扰气味的丹药，几人翻了翻芥子带，谁也没找到。眼看全部的火蚁围了上来，阵法屏障上一点点被填黑，明玄有些牙酸，他们会吃阵法的，快一点，一会儿阵法就碎了。面对这种情况，所有人都显得有些六神无主。齐齐把目光转向了叶鞘，临危受命的叶鞘这个时候想起来了他了，他低头翻了翻芥子带，以最快的速度掏出来了自己炼的那些阴间丹药，全部分了出去。你们5个，一人含一个，别吐，螺蛳粉的，榴莲的，哪种味道大他给的那种古怪的味道传出，一时间所有人表情都有些精彩。他们敢保证这个味道别说嗅觉敏感的火蚁了，就是方圆百里都能闻到这让人记忆犹新的味道。知道的以为他们是在商量对策，不知道的还以为一群亲传围在一起吃屎呢。司妙言闻了闻手上榴莲味的丹药，他脸色都白了下，弱弱问了句，拿着可以吗？叶鞘想了想，也行。他发的时候没想这么多，杂七杂八臭味混在一起更古怪了。外门的火蚁闻到气息躁动的更明显了，柳韵被这个味道熏得脸色都扭曲了下。你要干嘛？我们让你想办法，不是让你激怒这些火蚁啊。叶鞘也瞪了回去，这不是在想办法了吗？他见所有人都手持一个螺蛳粉榴莲丹药后，从芥子带掏出来了5张符箓，问那些丹修，你们丹炉都有吧？有。淼淼回答得很迅速，没有丹炉的丹修，那还能叫丹修吗？好。叶鞘将符箓发给5人，语速飞快，这叫封印符。等会儿你们把丹炉拿出来，然后5个一人拿这个丹药，全部钻到丹炉里面，用封印符贴你们丹炉盖子上面，防止有火蚁钻进去。丹炉很抗造的，有些法器贵是有他们道理的，10几万灵石的丹炉，堪比上品法器，抵挡火蚁的啃食自然也不在话下。叶鞘将他那难闻的丹药纸发给了碧水宗5人。周行云闻了闻味道，他其实觉得也还好，愣着干嘛？快点！司妙言下意识照做了。柳韵目瞪口呆，从未见过有这样的操作，你让我们一群人往丹炉里面钻，这合适吗？叶鞘觉得挺合适的，他要不是穷到没有丹炉，他也想钻进去吸引火力，能躺着为什么要站起来打架呢？在叶鞘的指挥下，5人全部往丹炉里面一钻，封印符贴在上面，然后往里面一躺，舒舒服服开始摆烂了。剩下的事情就交给长明宗4人了，反正丹修只需要躺在丹炉里面，负责吸引火力就足够了，外面的火蚁肯定是交给其他人来解决。明玄、慕重熙、叶鞘、周行云4人组羡慕的后槽牙都快咬碎了，他们也想钻进去，因为躺在丹炉里，几人都快被螺蛳粉和榴莲的味道熏晕过去了。叶鞘燃起符箓，专心致志用清风诀手起刀落解决那些火蚁，抽空问了句，味道怎么样？司妙言闻久了其实还挺好闻。苗苗也道，感觉应该不难吃，灵气很浓郁，除了长相和味道有些奇怪外，他还挺想尝尝的。明玄，你们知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呀？对一个长相这么丑的丹药说好吃，你们丹修都疯了是不是？最终在4人共同合作的努力下，火蚁被消灭了一大半。柳韵磨磨蹭蹭从丹炉里面爬出来后，听到小师妹这么说，她鼓起勇气尝了一口，感受到了浓郁的灵气后，少年点头赞同，味道确实挺不错的，只要效果好，对丹修而言那就是好丹药，味道挺不错的，挺不错的。叶鞘被夸了，得意的往嘴里塞了个回灵丹，那当然，我们家乡的人都挺喜欢吃的。恰好路过的沈紫薇闻到这个臭气熏天的味道后，控制不住打了激灵，在听到这2宗人对话后，他更吃惊了。我去，这么刺激！碧水宗和长明宗竟然组团一起吃屎！沈紫薇吞了吞口水，目睹了这么刺激的一幕，他生怕被2宗人集火群殴，拔腿头也不回的跑去通知大师兄了。这个时候，3宗聚在一起，在商讨接下来的2天要怎么度过。他们都没有丹修，丹药也快吃完了，再拖下去他们都顶不住，只能提前捏碎身份牌出局。沈紫薇跑过来，语速飞快的报信：大师兄，刚才司
妙言，他们两宗的一起吃屎，我没开玩笑，太可恶了，竟然不带我！痛斥完断横刀，便遭受了所有人齐齐的注目礼。秦淮额角跳了跳，你也疯了！长明宗的人疯了就算了，怎么连断横刀都这样了？不正常还能传染吗？断横刀缩了缩脖子，举起手，不好意思，嘴瓢了，你们继续。其实也怪这几个首席弟子，这几天有事没事就拉着他一起抨击叶鞘的不道德。断横刀不说话会显得不合群，回回都要跟风痛斥两声，这次纯粹顺嘴了。秦淮收回那看脑残的目光，他的重点不在于两宗吃不吃屎这种小事上，而是另一方面。沉吟片刻，点了点地图位置，也就是说，碧水宗和长明宗合作了，和宋寒生猜的差不多，果然是合作了。有了沈紫薇确切的信息后，他们现在该思考的是怎么和碧水宗谈谈合作的问题了。如今排名3宗基本上全稳了，想继续在秘境生存下去，还要靠丹修给的丹药。断横刀，那要去和碧水宗谈谈合作的事情吗？哈，秦淮冷笑了一声，想到薛玉娜自杀警告，就忍不住咬牙，还合作什么？沈紫薇提供下位置，我们一会儿直接去抢他们的戒子带，没什么可聊的了。秦淮自打和长明宗那些人打完交道后，就大彻大悟了，去你妈的合作共赢，他们有这个能力，为什么要和一群丹修讲道理？完全可以抢了他们戒子带就走啊！这种土匪行径得到了宋寒生的赞同，他对一些阴损的法子不抵制，只要不是伤害他的利益，能靠阴损的法子赢那就是本事。今天不打架，宋寒生目标也很明确，就劫戒子带，抢完就跑，到时候里面丹药平分。他道，我们给你们打掩护，伏修只需要找合适的位置站好，起到一个掩护作用。碧水宗那群柔弱不能自理的丹修根本反应不过来。叶清寒点头，可以，3票全部同意。啊呀呀，变坏了，他们变了，再也不是以前纯真善良的他们了。3宗结盟的场面还挺少见的，叶鞘这直接和全世界为敌了。论坛上一些闲得无聊的修士，几乎是把叶鞘坑害的亲传名单一个个列了出来，其中这3个宗门首席是最惨的，于是也就被修士们热情称为受害者 F3。有人看热闹，不嫌事大，受害者3分首次达成了合作。道友们，道德在哪里？底线在哪里？掌声又在哪里？完了完了，碧水宗惨了！我现在看到这3个宗的首席就想笑，远看群英荟萃，近看 F3 开会，有人过来了。司妙言察觉到动静，提前提醒道：“人有点多，小心点，有丹修开路，不需要其他人浪费神识探查。”听到司妙言的话，长明宗的几人本能将丹修护在身后，一个个神经紧绷了起来。现在已经是第3天了，几宗遇到是迟早的事情。然而他的提醒还是晚了一步。明玄踩到地面后，金色符文从脚下以一种飞快的速度蔓延，他眉心倏然一跳，符阵！少年扭头，急忙朝后面人快速喊：“分开站，有埋伏！”明玄提醒得快，其他人迅速闪开，但他本人就没这么好运气了，手里破阵符没几张，而且宋寒生布阵水平在他之上，即使破开也需要时间。被关在阵法中，明玄只能眼睁睁看着外面的情况。叶鞘是跑得最果断的那个，不带半点犹豫，眼疾手快抓起旁边的淼淼就要撤退。他们长明宗现如今在第4，没什么威胁。叶鞘部认为几个剑修和伏修值得3宗联手一起埋伏，那么他们的目标只可能是丹修。叶鞘快，叶清寒速度比他还快，落脚点被提前截住，对方一脚蓄力，毫不留情踹了过来。在叶鞘躲闪的功夫，叶清寒眼里掠过几分意味不明，竟然半路收势，指尖勾住淼淼腰间戒子带，不费吹灰之力便顺利抢走。啊！淼淼惊呼一声，猝不及防，叶鞘还真被他那虚晃一招给骗到了，眉头微挑，没想到这些亲传竟然长进了，终于不再是以前那种一言不合就生死看淡，不服就干的态度了。3宗达成了合作，全部要集火抢戒子带。断横刀指尖几颗不起眼的珠子迸射出去，在几人逃跑过程中，瞬间打落了他们挂在腰间的戒子带。司妙言伸出手要去抓，楚行至半路从后面搞偷袭，一个箭步冲过来，凛冽的剑招挥落，将戒子带抢在手里。司妙言的丹药丹炉拳放到了戒子带里面，他察觉到这些人的意图，脸色猛地变了变，还是头一次看到这种不谈合作也不淘汰对手，而是直接抢戒子带的操作。你们，他微微咬牙，过分了吧？兵不厌诈而已。楚行之得意扬唇，当着他们的面潇潇洒洒扬长而去。抢身份牌多浪费时间啊，和那些人缠斗在一起完全没必要，而且他们现在状态都不好，可能也耗不过这些人。但抢戒子带就轻松多了，3宗集火动手抢，很快便顺利到手。叶清寒、叶鞘看到几乎所有丹修戒子带都被抢了，他眸光微闪，突然叫住了想要离开的叶清寒。叶清寒脚步一顿，神色冷淡，怎么？叶鞘大大咧咧走上前，伸出手友好用力拍了2下他的肩膀，不干什么，竟然想叫你2声。叶清寒被叶鞘这没有半点分寸的动作弄得蹙了蹙眉，让开。见叶清寒抬手就要做出攻击的动作，叶鞘咧唇一笑，果断闪开，嘴上却没忍住逼了2句，高手见面打声招呼而已，我掐指一算，你脾气这么差，以后绝对会被绿。原剧情里面云雀桃花这么多，叶清寒头顶上草原都能跑马了吧？你不说话，没人把你当哑巴。叶清寒脸色冷了下来了，只觉得这个人莫名其妙，突然拍一下他肩膀，就是为了打声招呼。他和他又不熟，3宗搞完事情就撤退，这风风火火的架势有叶鞘当年的风范。修士们不禁感叹，这是都学坏了呀，这还怎么玩？丹药没了，真就什么也不剩下了。准确来讲是碧水宗怎么玩，他们好惨哦。长明宗现在也差不多，第4名，唯一的好消息大概就是他们身份牌都在身上，不至于戒子带没了还面临淘汰的问题。司妙言回过神来，唇瓣抿紧，我们的丹药都在里面，现在被他们都抢走了，所有人脸色都很差。叶鞘面色如常的继续冷静问，那丹炉呢？淼淼垂眼，有气无力，也在戒子带里面。那完了呀！明玄一摊手，如果有丹炉在，还能现场炼丹，丹炉都没了，拿什么玩？叶鞘戒子带里面也没有丹药了，更别提灵植这种东西。一时间气氛都变得有些低迷。后面2天让叶鞘带队吧。淼淼打破了这份沉静，小声开口道，他的能力有目共睹，显然柳韵不适合来带队。穆仲熙啧了一声，早干嘛去了？司妙言用胳膊轻轻碰了碰这个师弟，要不
你去给叶俏道个歉，没那金刚钻，别揽这个瓷器活。柳韵一意孤行的结果就是两宗相继垫底。柳韵脸色变了变，没有吭声。你去道个歉，让叶俏来吧。苗苗也催促道。柳韵有些不甘心，考虑到外面这么多修士看着，她咬了咬嘴唇。叶俏来就能改变什么？你以为她是谁？苗苗被质问的有些不满，凭她能带领长明宗从倒数到第一，够了吗？两人差点直接吵起来了。柳韵听说过叶俏的事迹，可她从没和对方打过交道。她承认叶俏有几分小聪明在里面，但让她主动低头还是拉不下脸。柳韵固执的不吭声，俨然已经自闭了。看着气氛低迷的长明宗和碧水宗亲传，要不有这么多修士看着，其他三宗长老们都想不顾形象的仰天长啸。叶俏也有今天，回回都是他带着人偷袭人家，现在被搞了吧，翻车了吧。活该呀！他经历了一场洗劫。叶俏伸出脚，很没有素质的踢了踢柳韵。起来了，各位，嗨嗨嗨，朋友们！他跳了起来，看着垂头丧气的众人，拍了拍手，试图让所有人打起精神来。我问你们，逆风翻盘都打过吗？司妙言提醒他，虽然不想打击你，但通常来讲，我们才是被翻盘的那个。碧水宗一直都在第4徘徊，他们一直很努力，从未被超越。这个稳定程度和常年倒数的长明宗有的一拼，这有什么的？叶俏很乐观，他现如今已经输出经验来了，赢了皆大欢喜，输了回宗过年吗？大不了我们就垫底呗，他们还能把我们抓起来吗？叶俏的话让其他人抬头互相对视一眼，好像诡异的有点道理。先休息一下，明天我们兵分两路，听我指挥。叶俏晃了晃手里从魔族那里顺手牵羊过来的一个小法器，只是个蝴蝶形状的小玩意儿，可以时刻记录人的声音。叶俏刚才拍了拍叶清寒肩膀时候，顺势将蝴蝶放在了对方身上。这东西不起眼，放在人身上当窃听器也没人会注意。叶俏这边的蝴蝶很快扑腾了下翅膀，传出隔壁问剑宗几个弟子的声音，对上几人诧异的目光，他神色淡定，一个不起眼的小玩意儿，刚才放叶清寒身上了，可以监听他们的动静和位置。好奇叶俏以前到底都学了什么？这随手往人身上放东西的动作太娴熟了点吧？碧水宗的表情都惊呆了，何止碧水宗的没想到，就连叶清寒估计也想不到，刚才叶俏突然状若不经意拍了下他肩膀，是为了放法器监听他们动静。另一边的薛鱼孤单流浪了3天后，找到大部队时差点泪流满面。小师妹听到动静，几人回头望去，是失踪3天的薛鱼。一瞬间，所有人眼睛亮了，仿佛在沙漠中看到了绿洲，狗看到了骨头。一行人全部蜂拥而上，热情将薛鱼围在中间。好久不见，甚是想念啊，薛鱼。明玄热情极了，伸出手就开始扒拉他戒指带。他们快热死了，再没有丹药接济。明玄觉得自己和这个秘境迟早要死一个。薛鱼头一次被人这么热烈的迎接，他有些受宠若惊，刚想说点什么，下一秒发现他亲爱的师兄弟们抢走他戒指带后，全围着戒指带打转，翻找东西，没有半点同门情谊。薛鱼明白过来了，无言片刻，你们是想我的戒指带了吧？三师兄叶俏也在翻找，顺道抽空问了下戒指带的主人，炼丹的灵植还有吗？有的。薛鱼不像他们粗神经，每次下秘境都会做点攻略，灵植自然也是必不可少。他打量着这些人，欲言又止，你们这是被谁给洗劫了吗？除了长明宗几人，其他腰间挂戒指带的位置都空荡荡的，像极了遇到劫匪，遇到其他3宗了。明玄百无聊赖，现在被抢劫了，真是世风日下，人性薄凉。没错没错，叶俏疯狂赞同点头，丝毫不觉得这是他带起来的风气。薛鱼颇为不可思议，所以你们被3宗的群殴了，多大仇啊？能让3个宗的结盟，他是真的没想到，才刚会合就面临这种事。薛鱼忍不住道，那接下来该怎么办？接下来呀，长夜漫漫。叶俏顿了顿，看向所有人，露出抹微笑，不如我们。他语气拉长，弄得所有人都以为叶俏要吐露什么有辱斯文的话了。结果对方大声开始宣布，一起来炼丹吧。众人没有丹炉拿什么炼？苗苗以为他是忘了这一点，提醒道，我们丹炉都在戒指带里面，这有什么的？叶俏戒指带又没被截胡，它里面还带了好几个大锅，而且现如今薛鱼和他们集合了，也就是说原本缺少的灵植也有了。一群丹修聚在一起，不炼丹还能做什么？他当即坐下，从戒指带搬出来了自己的几口大铁锅，挥了挥手示意他们看过来。叶俏清了清嗓子，语气诚恳，你们有人会用大锅炼丹吗？什么？司妙言第一反应是自己聋了。叶俏重复了遍，炼丹用锅可以吗？反正现在都没有丹炉，那就别矫情了，一起用大锅吧。你在开玩笑吗？柳韵抬了抬眼，第一反应是以为他在说笑话，都这个时候了还有闲心开玩笑。他不知道是叶俏心态好，还是长明宗的心都这么大。叶俏没开玩笑，他摸了摸唇角，有些无奈，难道自己语气还不够诚恳吗？问题是叶俏。柳韵看着对方认认真真的表情，嘴角微微抽了抽，你见过哪个丹修炼丹会用大锅的？叶俏奇怪看了他一眼，你们是丹修，为什么不能用大锅炼丹？柳韵，我们是丹修，不是食堂阿姨，你见过哪个神人用锅呀？叶俏瞬间感觉自己被内涵了，语气冷静，我就能。叶俏对他们这些丹修不会用大锅炼丹的方式表示有些痛心疾首，他不可置信，修真界的丹修都这么有钱的吗？人手一个丹炉，总该有穷鬼和他一样用锅的吧？叶俏始终坚信这个世界上办法总比困难多，没有丹炉还能用锅，结果碧水宗却一个比一个懵逼，从没听说过有用锅的，我们亲传一人好几个，就连内门弟子都有丹炉的。司妙言看着他神色复杂，不止碧水宗的，就连那些长老们也还是第一次听说过用锅。锅和丹炉的区别就在于丹炉贵，材料都是顶尖的，成功率会比大锅高1倍不止。严格意义上锅也可以，毕竟炼丹成功与否全看丹修够不够娴熟，但丹修可是修真界的瑰宝，一旦发现就要往8大家和5大宗招揽，他们都有钱，怎么可能会让丹修沦落到用锅的地步？明玄看着叶俏极度的差点冒酸水的模样，急忙拉住他。叶俏冷静啊冷静，不就是丹炉吗？等秘境结束，我们带你去买。叶俏还是很嫉妒。二师兄，你听没听说过一句话？
什么话？叶鞘酸成了柠檬精，自己的穷不足挂齿，队友的富让我恨得想死。他想不明白，怎么同样是单修，贫富差距会这么大？明玄，都这个时候了，柳韵看着叶鞘手里的锅，后知后觉，你会炼丹还是用锅炼丹？炼丹怎么不能用锅了？叶鞘也瞥了他一眼，嗤笑，人不行，别怪路不平。柳韵轻喝一声，把锅往他手里一递，那你试试。恰好在场各位谁都没见过用锅炼丹的，薛瑜已经快要石化了。三修，穆仲熙戳了戳他，毫不客气，咧唇嘲笑，你们终于懂我那时候看到叶鞘这么快学会清风绝世，被打击的心情了吧？别吵了。薛瑜道，看看小师妹炼丹水平，不止她没见识过叶鞘的炼丹水平，所有人也没见过。用锅也能成功吗？叶鞘炼的是清心丹，10几种草药被他挑选出来，因为没有香味能调，他最终选择做了个朴实无华的丹药，筛选、控火一系列过程有条不紊，而且迄今为止，他脸上也没出现任何不适，所有人呼吸都下意识屏住了。须知单修炼丹时最忌讳的就是干预，很容易炸炉的。哦不对，叶鞘来讲是炸锅，能成吗？秦范范没控制住，直接站了起来，紧张极了。不止他紧张，其他5宗长老也全部站了起来，死死盯着刘颖时。有些与长宁宗不对付的长老在心底暗自疯狂祈祷，快点失败。毕竟如果能成，那修真界第一个能3修的，那日后长宁宗还不得嘚瑟上天？碧水宗长老摇头，不好说，看他似乎很熟练，但挑选药材、控火只是第一阶段，后面还有丹印、提纯、熔丹，一旦有一点失误，结果就是炸炉。叶鞘并不知道，因为自己无意识的举动，能给外界造成了多大的轰动。他还在思索该打几个丹印合适。叶鞘一次性可以打出10个，但打完后就要趴着缓好久，甚至可能还会晕死过去。为了保证不会一觉睡醒，比赛都结束了，他决定收敛着来，指尖掐诀，打出了丹印，随后用符箓燃起的灵火进行提纯。啊，师姐，是5个丹印！淼淼差点没忍住尖叫出声，幸亏司妙言眼疾手快捂住了他的嘴。晋升，单修炼丹用动静干预是大忌，尤其叶鞘用的还不是常规丹炉，而是大锅，炸炉的几率很大。淼淼呜哇2声，想哀嚎，那可是5个丹印啊！他一次性才只有3个，单印数量与熟练度和识海脱不开关系。叶鞘能一口气能打出来5个，关键还没有任何不适的症状，他打出来了5个单印。柳韵眉头也拧了起来，声音压低，那这明显不是第一次炼丹了。司妙言心情也略微有些复杂，吐出自我安慰的话，你们还小，叶鞘也不大呀。淼淼捂脸，他们一直都是待在宗门，因为是亲传，听到最多的就是恭维和赞赏，还是头一次受到打击，彻底明白什么叫他的起点，我的终点。这句话，司妙言能打几个单印？碧水宗炼丹最好的就是司妙言了，据说对方曾收到过天道祝福，虽然不知真假，但如果是真，那显然也是个不可多得的天才。碧水宗长老语气复杂，紧紧盯着叶鞘的方向，心不在焉的回答：8个，如果勉强一下，应该能打出10个。那这说明什么？说明我们俏俏也是天才呀！秦范范当即放心大胆开麦了，他可是打出来了5个呢。碧水宗长老不置可否，确实，看叶鞘结丹印的速度这么娴熟，显然不是第一次了。如果真让他成功，修真界只怕都要掀起一番风浪。丹印打出来后，接下来就算提纯了，他练过不止一次，提纯、熔丹，后面的步骤叶鞘闭眼都能记下来。场外紧张兮兮，叶鞘本人是最冷静的那个，只是用锅练出来的卖相都不好看，在锅颤了起来时，所有人心都提到嗓子眼了。只要不炸，那就是成功了的。成功了吗？成功了吗？明玄紧张兮兮抓住薛瑜疯狂追问。薛瑜松了口气，应该是成功了。真的吗？明玄眼睛睁大，吓死我了。穆仲熙跟着疯狂点头。薛瑜，所以你紧张就紧张，特么都掐我干嘛？明玄和穆仲熙不约而同松开手，很没良心道，不好意思，太紧张了，能不紧张吗？就连薛瑜心都快跳出来了。他恍惚回过神来，只要没炸炉就是成功了。叶鞘大概是在场唯一一个没有半点紧张情绪的，他试探性的掀开丹炉，不出所料，里面躺着的丹药都坑坑洼洼的。他擦了擦额头上的汗，纯粹是被热的，语气平静，瞅了一眼碧水宗的众人，记得给钱，别想吃白食。哦，对了，叶鞘提醒道，你们到时候就按照青心草市场价多少零食折合给我们就行，谢谢。就还怪有礼貌的。现在的问题是给钱吗？饶是淡定如司妙言都有些坐不住了，要不是顾及形象，他差点抓住叶鞘衣服质问。他吐出一口气，为什么你能这么淡定啊？为什么到现在才说啊？叶鞘后退半步，沉吟片刻，不要脸地道，这大概是属于天才的自知之明。这次再没人敢嘲笑他吹牛了，因为场外现如今全是修士们在哀嚎的声音。服了！修真界多我一个天才是会毁灭吗？世界上这么多天才，为什么不能是我呢？恨死我了！合着这个叶鞘是你们长明宗的光是吧？又能炼丹又能画符的。对，以后记得对我们长明之光放尊重点。月清宗不得哭死啊！好好的天才放走了，咱不管他灵根多少，我猜绝不可能是中品，所以月清宗那些长老宗主都在发什么疯啊？天才留在自己宗不好吗？月清宗粉丝忍不住了，一阵讨伐月清宗的高层，那可是天才呀，怎么就白白放走了？叶鞘把锅盖掀开的时候，所有人都围了过来，毛毛碎碎探头打量。哇！一声惊呼响起，好丑哦！众人齐齐嫌弃的声音，丑的还有些眼熟。司妙言一瞬间想起来了那个大师，叶鞘不干了。什么叫丑？虽然他丑，但他心灵美呀！你们为什么要嫌弃我的丹药？逆境那一群人吵吵闹闹的，场外也掀起了不小的惊呼。他们都是群成熟稳重的人了，自然不会以貌取药，而且几个长老心知肚明，长得丑也不是叶鞘的问题，纯粹是他用锅造成的后果。碧水宗用目光谴责秦范范，你们让宝贵的丹修用锅炼丹，瞧不起谁呢呀？赵长老简直百口莫辩。问题是那叶鞘也没和他说过他会炼丹啊。不是，你这从哪里捡来的外门弟子？碧水宗戳了戳秦范范。
改天我们也去溜达溜达，看看能不能捡回来。他们可都是听说过的，叶鞘是从外门变成亲传的，一开始没少为此嘲笑。长明宗是输疯了，破罐子破摔，开始摆烂了。到头来，傻逼竟然是他们自己。秦范范，岳清宗捡的，碧水宗的长老也挺损。看云痕脸色都变了，毫不顾及他心情，招呼问剑宗和乘风宗的长老们，有人和我一起，下次去岳清宗转转吗？去看看还能不能捡到三修的天才，捡到就是赚到啊！云痕吐血的心都有了。三修，那以前叶鞘在宗门的时候，他也没看出来他在画符炼丹上有天赋啊。云痕说不后悔是假的，他甚至忍不住责怪起云雀不懂事来了。如果他省心一点，叶鞘从小就听话，也不至于去为了一株灵芝和自己翻脸。秦范范被丹修长老谴责的有些心虚，那眼神一个个都像是在说，好好的天才你让他用锅，鲜花插在牛粪上。云，秦范范捂着脸，秘境结束的时候就让薛瑜带他去买丹炉，挑最贵的，苦着谁也不能苦着孩子。司妙言捏开丹药闻了闻，眼睛亮了，好浓的灵气，确实虽然长得不尽人意，可灵气是真的挺浓的。柳月用胳膊戳了戳薛瑜，他收回了仿佛吞了一个鸡蛋的表情，逐渐回神。你们谁传的谣言，说他中品灵根的？中品灵根能三修？他不信，如果能的话，请让他也变成中品吧，这个极品不要也罢。薛瑜，不是谣言，但小师妹灵根好像测不出来，他也不懂为什么，那他什么水准？柳韵猜测上品。淼淼摇头，大胆一点的话，说不定和我们一样是极品，再大胆一点的话。薛瑜问，极品以上还有吗？有。司妙言沉默了下，极品之上还有天品，不止他们，就连场外所有长老都在思考一个问题，那么叶鞘会是那个万中无一的天品吗？关于叶鞘灵根，雷杰会给出答案。叶鞘率先实验了下，用自己的经验告诉了这群丹修，真正的天才是可以用锅炼丹的。他挥了挥手，招呼这群丹修，你们谁要来一起？柳韵，我来吧。既然叶鞘都没炸，那他相信他练了这么多年丹药，一定也不会出什么问题的。其他几个丹修信心高涨了不少。叶鞘礼貌退开，将舞台留给这些人发挥。他练过一次，自然不需要再演示第二次。让叶鞘没想到的是，后半夜他都是在不停的爆炸中度过的。薛瑜炸完司妙言炸，柳韵炸了淼淼炸，淼淼炸完柳韵再炸，一群丹修，你炸完了就轮到我了，锅都崩坏好几个了。叶鞘从一开始的信心满满，到后面的地铁老人看手机只需要半盏茶的功夫，你们疯了！叶鞘扑了过去，都别碰我的锅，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叶鞘，柳韵语速很快，我已经捕捉到灵感了，相信我，我不会再炸了。终于一群丹修在几次炸锅中勉勉强强摸索到了经验，成功的时候几人差点喜极而泣，泪流满面。司妙言由衷道，我练极品丹药的时候都没这么小心翼翼过，不是他们瞧不起锅，实在是成功率太低了。叶鞘得炸了多少次锅才能到这么熟练的地步？一时间所有人目光都带了几分钦佩。叶鞘不懂他们有脑补了点什么，丹修们效率都不低，很快丹药都练好了，一人带了一瓶。他不忘提醒碧水宗的人，出了秘境记得把用掉的灵芝还给我们。司妙言嘴角抽了抽，知道了。丹药的事情解决后，一行人开始商量着接下来的安排了。叶鞘顺利成为了带队的人。他将地图拿出来，好啦，趁着天还没亮，我们去找他们玩。薛瑜、穆仲熙、司妙言，他一口气点了3个人的名字，你们一起去找妖兽，剩下的人都跟我走。柳韵这次没有抬杠，多少被大锅炼丹给打击到了，他闷闷道，大晚上的不休息，干嘛去呀？修士也是需要睡觉的，所有人已经3天没睡觉了，练完丹后都疲惫得很，带你们翻盘。叶鞘抓起芥子袋存着了许久的炸弹，朝他们晃了晃，嗨，不知道你们听没听说过游击战和打鬼子？那是什么？叶鞘没有要解释的意思，他这会儿在扒拉薛瑜的芥子袋。三师兄以前炼丹出错时，经常会把人给毒晕。三师兄，你有毒的灵芝还有吗？有的。薛瑜见叶鞘翻找的费力，干脆一口气将灵芝全倒了出来，有些有毒，有些没有，但许多灵芝都是相克的，你们需要什么毒可以自己拿去调配。薛瑜一开口就是老毒逼了。柳韵忍不住咂舌，你们俩真的是救死扶伤的丹修吗？别污蔑我。叶鞘义正言辞，我可是剑修。行吧。柳韵无话反驳，你三修你任性，想当什么修当什么修。说话的功夫，他的师弟师妹还有师姐已经凑在一起调配毒药了。两宗最和谐的时候莫过于此刻了，能让2个宗门的亲传全部听话也是一种本事。但凡换个人，这会儿都已经吵得不可开交了，无非是一群亲传在互相不服气，你再叫我们做事，你也配指挥我们？这种话，丹修们全部调配好毒的药效后，叶鞘也将魔族那边顺来不少法器导了出来，选自己会用的，用完记得还我。碧水宗齐齐应了一声，现在叶鞘就是队伍里的大哥，显然大哥说话，他们也不敢反驳，也不敢问的，生怕大哥不高兴。淼淼道，我会用一点弓箭，丹修没什么自保能力，碧水宗便培养他们用些别的武器。司妙言会吹笛子，淼淼也会用一点弓箭，准头还算不错。你拿着弓箭，把毒抹到箭矢上，看到人就射。叶鞘管这招叫法术和物理结合，淼淼听得一愣一愣，抓住弓箭，好的，我们会努力的。那接下来呢？柳韵还真没想到有这种用处，他听得有些入迷，忍不住催促出声。现在的情况就是我们在暗，他们在明。叶鞘摆弄着手里的蝴蝶，解释道，我之前在他们身上放了个法器，也就是说叶清寒那群人的行踪完全在他们的掌握当中，这个时候不搞埋伏还等什么呢？他们玩脏的，叶鞘也能玩，玩心套路深，谁把谁当真？其他3宗长老眉头跳了跳，这个叶鞘带这么多人想干嘛去？谁知道呢？对于叶鞘这个亲传，他们都已经放弃猜测了，完全猜不透他先一步去做什么。月上柳梢，夜色深邃，秘境里面传来窸窸窣窣的动静，2个亲传蹲在不起眼的树上，被热得满头大汗。叶鞘有监听器，轻而易举就能得知叶清寒他们安营扎寨的位置，修士也不全是不睡觉的，尤其在消耗完灵力
打完架后，一个个都身心俱疲。这会儿听到蝴蝶没有传来任何的声音，叶鞘继续静下心等待。很快，不知道谁的呼噜声传了出来，他朝几人使了个眼色，两道灵箭瞄准了三宗睡觉的方向，势如破竹飞了出去。跑，快点跑！淼淼刚射完箭，叶鞘便拎着他开溜，灵箭穿透结界，打在脚下。被惊醒后的宋寒生赶紧将楚行之踹醒，有人来了。然而当楚行之出去探查完情况后，人早就跑没影了。刚才有人过来了，这细微的动静让三宗亲传全醒了。叶清寒疲惫揉了揉眉心，应该长明宗的那些人在搞事情，今天晚上派了人去守着吧。他们精神都有些萎靡，前3天没人休息，都在杀妖兽，再加上没有丹药，一个个精神状态很差。晚上本来打算好好休息，谁知道会有人半夜过来。楚行之去吧。叶清寒还算有点同门情谊，下半夜换我来。于是接下来楚行之挨了1个小时，他又热又崩溃的，半夜一点风吹草动他都要冲过去查看，结果看了个寂寞。叶鞘带着一群丹修在他们附近敲锣打鼓半天，等楚行之靠近后，下一秒他们全部跑了。有病吧？苏卓忍不住了，他们睡也不是，不睡也不是，还经常会被一惊一乍的动静给吓一跳。合着叶鞘是不搞人心态了，他开始折磨人精神了呀。楚行之拖着疲惫的身躯回来，他们在玩什么呀？又不捏身份牌，也不抢戒子带，准备这样一惊一乍吓死我们吗？七修神识本来就敏感，秦淮也被折磨得够呛，他眉眼冷了下来，别管他们了，我们睡觉，让他们也不敢和我们正面对抗。叶鞘来来回回4、5次后，他们都以为他是在骚扰他们，警惕性为此下降了不少。另一边的叶鞘要得就是这种效果，他无声吐出3个字：我们走。明玄见状兴奋起来了，他对叶鞘的炸弹感兴趣好久了，苦于没有机会实验。趁着这些人睡着，一行人再次悄然来到三宗大本营。宋寒生察觉到了陌生的气息，但他有了之前被骚扰好几次的经验，单纯以为叶鞘这次也只是纯粹想搞他们心态，没想到下一秒几颗小东西被弹了进来，平地惊雷瞬间响起。卧槽！反应不及的亲传直接被炸得趴在地上，楚行之被吓了也差点跳起来。靠！被叶鞘这一手偷袭搞得猝不及防的三宗彻底不敢睡了，全部聚在一起熬夜开会。你能追得上那些人吗？叶清寒问。你们又不是不知道。楚行之磨了磨牙，长明宗那伙人一个个跑的都跟兔子一样，别的不说，他们功法是真的贱啊，能打还能跑，问题在于他们怎么撑到第4天的，精神还这么好，不应该呀。祝幽拧眉，难道说有漏网之鱼？有哪个丹修被他们忽略了不成？秦淮立马想到了关键人物薛瑜，他还活着呢，因为薛瑜一直独自流浪，导致他们还真把这个丹修给忘记了。叶鞘听着监听器那边的动静，见他们三宗会合了，我们走，他们也不恋战，搞完就跑。游击战讲究的就是敌进我退，敌退我进，情况不对就快点跑。叶清寒几人一晚上都不敢睡，一个个警惕着周围环境，却发现搞了他们一夜心态的叶鞘几人竟然不来了。我杀叶鞘！楚行之一晚上要被折磨疯了。世界上为什么有叶鞘这么脏的人？场外的人看得咂舌，笑死！这就是游击战吗？爱了！这三宗的人怎么敢跟叶鞘比剑的呀？你爹永远是你爹，你浪浪还是你浪浪？第2天早上，叶清寒精神状态几乎肉眼可见的格外疲惫。废话，被叶鞘折磨了一晚上，换谁不疲惫？他们是狗急跳墙，赢不了我们，也要恶心我们一下。苏卓嗤笑，谁知道，不管叶鞘什么目的，起码现在他很成功，因为他们三宗确实被折腾得够呛，头晕脑胀，下一秒就想睡死过去。明天先不找妖兽了。叶清寒打了个手势，原地休息，第5天再出去也不迟，反正他们名次已经稳了，再不休息，他们神识都要崩溃。某种意义上，叶鞘目的也算达成了，用这种阴损的法子拖住了其他三宗1天时间。这1天里面，他们能杀不少妖兽，修士们还是头一次看到一个人带着一群丹修打翻身仗的，尤其还是在妖兽数目落后这么多的情况下。现在距离秘境结束还有2天时间，月清宗2000妖兽，问剑宗1600，乘风宗1300，长明宗900，碧水宗700，这种情况想要反超分数，得看叶鞘能不能拖住其他3宗。叶鞘也在思考这个问题，拖住3个宗门，还是让一群丹修，怎么看都有些不现实。但如果把这些丹修戒子带拿回来的话，胜算会大一些。这会儿2宗人正站在石头上围一起开会。走！叶鞘听到监听器的动静，思索片刻，下达第2道指令：感应一下你们丹炉的位置。我们今天晚上去敌方大本营偷东西。等等，我们不叫偷。穆仲熙纠正他，严苛道：叫物归原主，完璧归赵。薛瑜惊讶挑眉，你什么时候这么有文化了？穆仲熙炸毛，我小时候好歹读过45经，我可是皇子。2人又开始吵了。明玄一张符箓封住这2个货的嘴，然后抬眼蹙了蹙眉，偷戒子带嘛？我觉得经历夜袭后，晚上他们应该会警惕我们吧？什么时候去偷？一直事不关己的周行云骤然睁开眼，那烟烟懒懒的神色一扫而空。他眨眨眼，语气平淡问：可以带我一个吗？在场一群根正苗红的亲传，从小被灌输的都是些正能量鸡汤，谁都没偷过东西。被叶鞘这么一说，还都挺跃跃欲试。偷东西一听就很有意思啊！如果叶鞘偷东西未遂被抓的话，薛瑜看着大师兄诚恳道：你可以带着他们逃命。别的不说，他们5个人里面，周行云的踏清风用得最快，他们肯定是会警惕我们的。叶鞘从戒子袋掏出一个苹果开始啃，所以今天白天我们需要先演一出戏，晚上再去偷。我们现在排名垫底，在那3宗人的猜想里面，应该处于一种狗急跳墙，我们赢不了也要恶心他们的情况。一会儿我去再搞一波偷袭，等楚行之追过来的时候，我们就装作一副不敌的模样，被他打伤，然后狼狈逃窜。等会儿，明玄打断他的话，叶鞘挑眉，以为他有什么意见。明玄，你为什么有苹果吃？为什么不分给我们？我们不是你最爱的兄弟了吗？说着，他就要扒拉叶鞘戒子袋，叶鞘懒得理他，自己拿。顿了顿，他瞥向明玄，吃了我的苹果，那你等会儿就陪我一起去演戏吧。咬着苹果懵逼的明玄，哈，
演戏这种事你不应该找薛瑜吗？明玄还记得当初小秘境里面薛瑜那出神入化的演技呢。叶鞘揪住他就往外走，别挣扎了，就是你了。这是他经过深思熟虑的结果，其他3个师兄不适合搞偷袭，只有明玄这个伏修贱兮兮的最合适不过了。临危受命的明玄只能快速将苹果啃完，然后和叶鞘一起1人拿着1张符箓，提前蹲在树上埋伏。这会儿3宗的亲传都在休息，守着的依旧是楚行之。他察觉到有动静后，立马拎着剑查看情况，没想到下一秒，2张符箓一前一后朝自己飞了过来。他眉眼一凛，剑尖划破那2张符箓，还想跑，楚行之手里的剑化为无形的刀刃，稳稳朝他们撤退的方向挥了出去，剑光如血，顷刻间将偷袭的2人干翻在地。明玄吐了口血，用手捂住嘴。好霸道的剑气！等等，楚行之记得他的剑气还没碰到这2人的吧？少年不禁低头，缓缓看着自己拿剑的手，没想到自己已经厉害到能虚空锁敌的程度了。楚行之有效沉醉于刚才的强大中，无法自拔，以至于根本没注意到叶鞘浮夸式的演技，以及明玄疯狂憋笑的嘴脸，笑死了！现在亲传要求这么高的吗？不仅要天赋异禀，还要会演戏，可能只有长明宗这么特殊，受不了了！楚行之，你个笨蛋！问剑宗的粉丝要被气死了！今年好热闹的大比啊，一场比一场热闹。本来大比就是几乎所有修真界修士们所关注的比赛，100年一次，但前几次都太无聊了，哪里有现在热闹？我跟你们说，我刚才遇到长明宗的了。楚行之一回到大本营，便忍不住和宋寒生炫耀起来了自己刚才的实力。自信满满地道，区区叶鞘，可笑可笑，他们刚才已经被我打伤，狼狈逃跑了。你确定？秦淮盯着他，楚行之脑子一直不太好，他是知道的，但实力确实不差，因此倒也不至于太过怀疑。当然，楚行之道，我一剑下去，他和明玄全倒在地上了。要不是他们跑得快，这2个人今晚就得全都出局。宋寒生眯了眯眼，你确定他们受伤了？他总觉得这个操作有些熟悉，很像之前在秘境里面遇到的那3个戴着口罩的土匪。那时候，其中一个女的把盒子交给了他，宋寒生信了他的鬼话，以为里面是天灵地宝。后来到了7749天后，他缓缓掏出来了个被啃得只剩下一半的大饼。楚行之本意是来炫耀的，没想到这2个宗的首席全部都在质疑自己。他当即跳脚，你可以怀疑我的人格，但不能质疑我的实力。宋寒生勉强压下一斗，确实，叶鞘和明玄一个境界低，一个是伏修，都属于不能打的那种，会被楚行之打伤也正常。观众笑翻了，但凡多问几句就要露馅，哈哈，楚行之这个二傻子太好骗了。对于外界全是笑声并不知晓的3宗还在继续开会。叶鞘和明玄受伤的情况下，宋寒生问他们今天晚上还会过来吗？应该不会了。叶清寒根据2方实力冷静判断道，叶鞘和明玄都受伤了，剩下的单修成不了气候，今天继续休息1晚上，第5天再出去猎杀妖兽也来得及。火焰山秘境里最让人感到不适的不只是热度，更多的是那些幻觉，长此以往下去对神识的伤害极大。碧水宗的补神丹也不够分，他们只能被迫休整1天。叶鞘这方法不犯法，但恶心人，把3宗被折腾的都够呛。夜幕降临，几个伏修特意在外围布了阵法。叶鞘等到后半夜所有人都睡着后，带着明玄和周行云偷偷潜入的。深夜后3宗的全都亲传都睡得昏天黑地。叶鞘还注意到楚行之脚就快放苏哲脸上了，他嫌弃移开目光，迅速寻找芥子带的踪影。碧水宗芥子带被全部放到了角落里，3人的动作很轻，配合着将芥子带拿到手。因为有阵法的缘故，2个伏修也不敢太浪，拿到芥子带就准备走人。临走前，叶鞘瞥见了叶清寒不远处丢着的衣服，他见状随手给收走了。你特娘的变态呀，叶鞘！要不是在敌方大本营不能说话，明玄就差脱口而出这句话了。没事偷人衣服干嘛？2人回到大部队会合时，明玄迫不及待地跟人痛斥叶鞘的所作所为。他偷人衣服，谁的？好像是叶清寒的。我去！穆仲熙吓得站了起来。不是叶鞘，你暗恋他呀？连这种人的衣服都要拿，你才暗恋他呢！叶鞘翻了个白眼，谁让他睡觉的时候把衣服丢旁边了呢？他当然是要顺手牵羊给拿走了，说不定还能挂论坛上卖点钱。名字叶鞘都给起好了，就叫问剑宗首席私人衣物，我还给他留了个礼衣呢。周行云看了他一眼，评价道：有点道德，但不多。第14集完，宝子们求个免费的赞呗，你的点赞，我的动力。